所以制造一个车祸等等啊。现在很多老人家跌倒，大部分都是冤亲债主推倒他的啊，让他跌倒，然后让他头破掉，让他慢慢被开刀，因为没有人跟他忏悔。所以我们做儿女的一定要经常替老人家忏悔啊啊，希望这个债，因为债主什么时候要发生事情，你一点办法都没有，他是无形的，所以不可能一个人没有业啊。如果没有业，你就没有轮回了啊。所以每个人都有不一样的业，再加上行菩萨道，不是为自己。这个众生只要有人造恶业在受苦，都是我们的责任，所以要每天替众生求忏悔。那我刚才讲到，假设你有堕胎两个小孩，那各位一定要，就像你写牌位，就要写完就跪下来跟他顶礼，跟他忏悔，不然他也不是光外表，所以内心里面妈妈爸爸对不起你，跟他忏悔，那他接受你的忏悔，他才会接受你的功德。不然的话，你念了几百遍，做了很多，他不接受你的功德，因为他还在恨你。所以所谓功德，必须对方必须接受你，他才会，你的功德才会到他的身上。所以要向他忏悔。所以就像我早上讲，哦，皮肤很痒啊，因为过去邪淫的恶业，男女的问题很痒。那个时候你要就是要跪下来忏悔，不然你擦多少药都没有用。所以最近有一对爸爸妈妈刚结婚，生了小孩，小孩生下来以后，小孩开始皮肤就溃烂了。小孩在烂的时候，爸爸也一起烂，找了多少医生都没有用。为什么？这个就是邪淫。那我跟他说我小孩才一岁，哪有邪淫？人有前世的啊。我说你一定要这样去做，因为小孩现在很苦了，一定要帮他啊。所以你要带着他忏悔，从小，而且忏悔完以后要发愿。我说你要跟你先生说，以后绝对不再邪淫啊。所以他是说没有，我先生跟我结婚以后就没有。我说我不知道，但至少以前很多啊。但是不然就不会有这么大的痛苦啊。所以不一样的因缘有不一样的痛苦，所以。等一下我们法师会跟你说心脏不好啊，因为嗔恨心的果报，什么三高啊，糖尿病啊，这些啊，这个肾啊，还是肾积水啊，这个叫贪心的业报。贪，不管你贪吃，我吃素哪有贪，你喜欢吃炸的也是贪，你喜欢吃冰淇淋也是贪，每个人都有每个人贪的啊，所以有这个贪，然后再加上那个业，你贪吃猪腿，那你的腿一定不好啊。所以你贪吃鱼眼睛，保证你眼睛不好啊。所以因为这个贪嗔痴，乳癌因为压抑生气，压抑肺癌、乳癌，所以每个人的病不一样，贪嗔痴傲慢。所造的业造成你的业报，所以你这个身体开始有麻烦，这个就是他在告诉你了啊，身体已经有讯号了。所以在这一点，那各位要去思维，你经常头痛、计较、想太多啊，所以事情不能消化，胃不好。那每个人都每个人都有，但是如果各位了解。这个病来了，你首先要忏悔啊！忏悔以后，找到病的原因，那就是我们的心态，然后你的行为，那你要从这里面去改变。忏悔包括改变啊，所以有些是杀生吃肉太多，那你就千万不要再杀生吃肉了，进一步还要放生啊，救命啊，而且要发愿，生生世世绝对不敢再去做这个事情。那有些人跟我说，我努力工作都没赚钱，而且没人帮我，因为你从来不帮别人啊，什么事情只有你一个人在做
没人会来帮你的，那你要忏悔，忏悔以后开始努力去帮助别人，因为你不帮别人，别人没有机会帮你的，所以你会觉得很孤独啊，赚不到钱，所以忏悔以后要发愿啊，就像我们过去杀生多，那现在我们决心不杀生了，不但不杀生，我们还要吃素放生，我还要布施食物给这些动物等等等等，那命运就是这样改变了。所以如此以后，那我们现在先开始回向红色的牌位消灾。当然各位有写牌位啊，但是身在悲心是这个世界的所有老人病人，所有三善道的天道人道阿修罗道，都是我们回向的。你的心越慈悲啊，力量越大啊，所以各位每天都要这么做。我今天带各位上供下施啊，所以那各位每天在家里要这样，哪怕十分钟上供下施忏悔回向，了解吗？啊，因为各位有家人，都希望你的儿女、先生、太太各个健康、事业好嘛，对不对？上供下施啊，回向给这些众生，地狱道、恶鬼道，也回向你自己的冤亲债主。那每天都要做啊，甚至各位可以把你的牌位放在家里啊，念到一段时间呢，你感觉他好像超度了，这个人病好了，这样啊。所以就像你很疼你的女儿，你天天也会看她的相片，对不对？你就是希望她好。再一个就是说，各位来参加法会，突然觉得哪里痛，这是好事。因为你的冤亲债主，哦，你要忏悔了，他过来让你知道了，啊，本来三年以后要中风，现在就让你知道了，那感觉也不舒服，甚至发烧，但是你好好的忏悔，给他回向，这个事情就过了，这个叫重业轻报，对吧？所以感觉不舒服不是坏事，都是在消业，消业。但是吃药有时候，特别是西药是一种麻醉。比如说你头痛，你吃很多西药，它只是把让你麻醉而已，头还是痛的，对不对？它让你神经不敏感而已。等那个药性过去，你还不是更痛？所以基本上要消除的是你的业跟你的动机啊。如果你的动机不改变，你吃再多药也没用，忏悔也没用。为什么？忏悔只是就像吃麻醉剂好了，但是你心态没改变，因为忏悔最主要是贪嗔痴啊。药师佛不是光医身体的病，药师佛要医的是众生心里的贪嗔痴三毒。那这一点你要看看你的，那你的心态到底是怎么样？可以问问你的先生太太，因为家里人最了解你，这样对不对？事实上，每个人只是不认识自己。所谓善知识，不见得是出家人，他很了解你这个人很吝啬哦，你这个人啊、讲话很苛刻哦，批评别人太多啊，你这个人比较骄傲哦，自以为是，用自己的想法，那这些你一定要改变。如果你不改变，就像骄傲苛刻的人，就骨头不好。我最近认识一个企业家的太太，他们透过别人来找我，他已经骨癌到整个开刀又开刀，他胸部都快没命了，放生也放生，什么都做了，但是还是好不了。为什么？他的念头，他那种主观有钱人啊，看不起别人，骄傲这样啊，傲慢就是说，我认为我吃素对，你那个不对，或者那个太太一样，我先生喝酒搞外遇不对，我对。这个也是个骄傲啊，这个就会伤害到你硬的那一部分，这样。所以这些各位要去，佛教也是个心理学，所以等一下请法师可以帮你讲一讲你的心理状态而已的。因为人都不愿意去面对自己，但是如果你心态不改，就等于一直在加汽油，那还不是火越来越大？吃什么药都没用，你心态停了，那这个因缘就停了，那并不是没有了啊。所以开刀吃药，那它只是一个暂时的，甚至如果是癌细胞你不忏悔，
你跟他开刀，这项问题严重，他可以转移到任何地方。你等于跟他宣战了，我要跟你打仗，那你一定打输他的。他给你扩散，他让你慢慢的苦。所以我送过老人，你命中一个老人要走都不容易呢。他可以拖很久，拖到你全家都完蛋，就像一个男人，一个人中风，全家发疯。你连走都不容易走。所以修行要修到没什么业，睡个觉就走了。还有直觉啊，睡觉之前，我看可能马上就走了。他会有直觉的，但是他没有痛苦的走，给家里很大的信心，也不会拖累子女啊。所以各位了解佛教的原理啊，医生只是个助缘，业消除的烦恼不起了，你剩下10%的病才可以了。所以你业没消除，烦恼没消除，你吃了所有的药，开完所有刀，还是没有用。当然冤亲债主要超度，有些冤亲债主他就明明要让你受苦，你不跟他忏悔，不超度他，让他快乐，他会折磨你到死，你一点办法都没有。所以这一点我们相信佛法，真的有业，真的有冤亲债主，但是根本来讲就是我们的心态的烦恼，只要虔诚的改变。所以各位每天最好静坐一下，就是念经，因为你在静坐或念经，或者你去慈悲放生，那个时候你一点贪嗔痴都没有，因为你专心的在慈悲。那个时候是最容易断这个不好的心念，而是手抱万斋戒啊这些，它让你的念头是在一个清净的状态。好，所以我们现在以这样的忏悔了解，我们来回向所有现世者，包括我们自己，因为自己如果健康修行有助缘，没有伤害，这样你比较容易修行啊，很有福报，甚至碰到好善知识，生在一个有正法的地方，很好修行的地方。护持生命电视台，就有如在护持十方三世一切佛法僧三宝，所以期望各位把生命电视台所听到的教法运用在您的内心里面，达到无我的空性，达到慈悲利益众生，更要随时收看，随时护持生命电视台，就是护持三宝。护持账号1996523219965232，户名生命文化基金会。心在极乐，爱洒众生，了解他的变化，不执着一切。在极乐啊，但是呢，念一下爱洒众生，就是这样。但是你千万不要把你心定在这个世界，这个世界会变的。哪一天你知道你朋友骗你，你看到这个海就想要跳，这样啊？你为什么会骗我？因为你要求一个不要变，不要变，那是不可能的。因缘所生吧，它会随着我们的业报一直一直在改变，而且这个改变不是随便哦，它是因缘成熟，它就会现前。就是热度强一点，树木也会改；冷一点，然后它也会改变。那释迦牟尼佛只是提出这个道理，所以我们的心，这个世界的主宰不是神，不是佛陀，这个世界的主宰是我们的心态，这是一个最重要的根源。所以我们的心态要保持一个开放的、开放的，却热忱的。可开放就是接受一切，了解它的变化，不执着一切，热忱的是拥抱世界。